四用气体采样泵。搭配专业四用气体侦测器进行使用，对准仪器上的卡榫进行安装，并锁上螺丝。将抽气软管装上仪器，即安装完成。将气体侦测器开机，即开始自动抽气。若测量结果超出预设警报值，仪器会以声音、闪灯及震动进行警报提示，